棋局变幻万千，妙手精彩瞬间。各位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棋思妙想，我是王湘如。今天要给大家介绍一盘非常精彩的对局，请各位看一下大棋盘。这盘棋取材于2016年的百灵杯半决赛决赛的这个第三局。两位对局者都是我们非常熟悉的这个国内的年轻高手，黑棋是陈耀烨九段，白棋是柯洁九段。在此前呢，这个比分呢是陈耀烨以2-0领先，迎来了第三局，对于柯洁来说是一个赛点，这盘棋能否获胜也是对于这个整个五番决赛来说是非常重要的。此时的这个局面，黑棋上一手棋在这儿要求跨断白棋，如果能够成功的吃掉这个子的话，黑棋整个的实力是非常可观的。如果白棋直接来跟黑棋对抗，冲一个黑棋断，首先考虑这个争子问题，当然了，肯定是黑棋争子有利，否则他现在也不会直接跨。但是我们知道直线的争子不利，但是未必代表着你就没有引争的机会。那白棋现在哪个方向有子可以引到争呢？这是白棋要考虑的。如果在这儿多一个子，黑棋粘上，白棋吃不掉。那如果把这个子放在这儿，就可以吃掉了。但是如果你现在直接走的话，黑棋他肯定不会理你，肯定是这一场你这个断上来给黑棋的压力并不是很大。跟黑棋硬碰硬现在不行，那有什么迂回的办法吗？柯洁呢，我们都知道他的棋风是非常灵活的，那在这些方面也充分体现到了这位棋手他的可以说是很丰富的才华吧。我们来看一下实战，白棋在这个意想不到的地方动手，挖一个。有了我们刚才对这个棋形上呢一个引争的这样一种预判的话，我们就会明白白棋在这儿其实他是想寻求一个头绪，然后试图达到引争成功。当然黑棋肯定也明白白棋的意思。实战呢，黑棋从外面打，黑棋的外面打呢是对白棋可以说是最狠最强烈的一种打击。当然如果说黑棋胆子小怕事儿，打在里面，这样白棋长的话他再把这个提掉，因为如果粘住的话白棋能够拐吃到这一下，这个冲了就可以这样把黑棋从这个方向吃掉这个子。黑棋如果提，就是在这个方向是绝对的杜绝了白棋在引争的这种可能性。但是呢这个棋白棋非常的灵活，它不是说我一定为了要吃掉你这个子然后再才能够继续。那比如说现在交换到这几下以后呢，黑棋这个头它变软了，那留给白棋的选择呢也很多，比方说加一个试试应手。因为这边白棋都没动手，所以黑棋你如果冲的话，我们只能说是进行一个推测，因为实战它没有这么下。然后白棋再搬，诸如此类的，如果你吃我恰好这样吃完就可以连上了。当然可能会在这个过程当中白棋会达到目的会损失一些目数，但是就是关键就看你如何去权衡这里面的利弊。如果黑棋继续贯彻自己这个不惹事儿往里面走，那白棋可能就算了，这边他就搬一个，然后让你从这儿长，虽然被分段，但是呢白棋可以先在这个角上啊边上他能先做活一块，这两个子就从轻处理。白棋这样下的话其实也是一种很好的办法，这就是对于这个白棋挖一个的时候呢，黑棋所以他没有从里面打，他觉得
有些时候你选择一味的退让，未必是能够给自己带来比较稳妥、比较风平浪静的这样一面，所以不如迎头而上。需要注意的就是，虽然白棋在这边可以最终可以引征，但是呢，它付出的代价也是非常惨重的，因为你这个袜粘，如果说这个角上被吃的话，黑棋的这个目数还是一下子增加了很多，那它可以一定意义上允许你白棋这边你这两块子可以连在一起，这是白棋为了把这个子救回来而付出的代价。所以还是那句话，我们关键是在于你掌握了具体手段之后呢，还是要看你究竟怎么去选择平衡，也就是对于这个取舍之间的价值的判断问题。这样呢，白棋先冲一下，黑棋断。现在白棋如果直接吃的话还是争不掉的，即使你在这儿有先手也不行，你在这儿打吃，黑棋接住，打完了黑棋还是可以跑。那白棋在这儿有什么手段呢？它重要的是可以搬到这一下，搬到这一下以后呢再打吃，这个时候呢黑棋就切记不要跑了。很多时候我们在思维上会有一些盲区，这就是作为这个人类正常的思维当中，你会有一些固有的这种观念去把你这种条条框框给固化住，所以你如果说你不会试图的跳出这个原本的框架去思考问题，你很有可能就会受局限。所以这其实也是人工智能可以说是带给我们一些新的启示吧，因为在棋的内容上来看，人工智能是很多的招法它都是突破了我们对于一些常形的这种惯有的认知，但当然它也有一些在我们现在看来是不符合棋理的棋，但是它依然能够在一个大的这个全局的运算之下呢，能够最终有一个好的结果。那究竟这个我们的这个思考方式或者说具体招法是不是应该向人工智能学习，这可能也是现在很多职业棋手需要去反思需要去思考的问题。但毫无疑问，人工智能带给我们的这些正向的东西就是告诉我们其实围棋非常的深奥，这当然是我们原本知道的，但是它又再一次的向我们证明了围棋它可以有这么多可以去下的这种选择的变化，这也是让我们开启了一些新的思路吧。所以再回到这个局面下，当时我在看这个局部的时候，我心里面其实我考虑了半天，究竟这个棋不是白棋打吃完了之后黑棋可以跑吗？这个棋争不死，白棋在这儿打吃的时候黑棋为什么不走？直到我突然恍然大悟，这个白棋搬的意图它其实在这儿点一个是先手，这样的话并不是说你一定要打吃在这儿，而是你点完了之后这样就可以把黑棋争吃掉了。虽然这其实是一个非常简单的运算，但是如果你一旦是把自己的这个思维自己禁锢在了这个形状上只能打吃，那很有可能你就会出现这些失误，或者说是错过这么一个简单的运算方式。当然了，实战黑棋肯定不会犯这样的问题，因此呢白棋吃的时候他就从这儿打过，这个打过其实也非常的有价值，黑棋用这种方式达到一种均衡，脚上呢虽然有点余味，但是黑棋还是把白棋能够吃掉，那虽然这个子被白棋救了回去，但是黑棋这样打过虽然不仅仅是目数，它是其实还是想强调你白棋这块棋即使你提了一个子但你还是没活，还是在我黑棋的这个进攻的这个范围之内啊，依然是我的目标。
但是不管怎么说，白棋通过这种方式，这个袜粘的下法，它至少能够暂时的缓解了当时被黑棋跨段的这样一种危险的这种境地吧。接着呢，白棋再一拐，看一下黑棋的应手，黑棋打吃，白棋再打。这个时候如果黑棋提的话呢，一个基本功，现在白棋走在这儿呢，至少是一个结火。如果你黑棋侯做眼挤一个立上去，这个以后有扑进来的这个结争。但是白棋是在黑棋的空里面，白棋大可保留这样的下法。那黑棋其实吃一下，它是为了从这儿点过来。白棋等于在这交换一下呢，它就是保留着这个黑棋的断点，然后可能以后能够有一些借用和味道。而且在接应下呢，是先手，心情上还是比较愉快的。走成这样，虽然白棋这一块棋暂时还没有完全摆出这个铁眼，两只铁眼告诉黑棋你就断了这个攻击我的念想吧，但是此时形势作为这个目数的角度上来说的话，黑棋毫无疑问是先捞了一票，脚上是黑棋的，边上呢这边打过了也有一定的目数价值，所以这个时候呢，白棋他不是说我要赶紧处理这块棋没活，而是先捞一票。当然白棋的这个捞实控的下法对黑棋来说也是一种，可以说在棋盘上是一种挑衅，他就告诉你我这块孤棋我就放在这儿，我要先把这个实地捞掉，看你怎么来攻击我，然后再一断。很显然这个先吃掉这个子的目数是非常的诱人的。我们现在的这个年轻棋手，他们的风格更趋于务实派，一个是对自己力量的一种信心的体现吧，另外呢就是确实在这个贴目的环境之下呢，目数变得更加的让人敏感。当然黑棋陈耀烨他作为能够到达这么一个水平的高手来说的话，他不会是轻易的中了白棋的圈套。白棋现在其实他最希望就是你黑棋来硬攻我，因为这块棋白棋还是有自己的预判，他觉得你黑棋直接吃肯定是吃不掉的，但是如果你攻我的话，顺道让我做活了，那我既刚才脱先捞掉了一个非常大的目数，而且还没有被你吃掉，那我这么一算的话，我非常划算。黑棋很沉得住气，你虽然你不补，你居然敢脱先去捞空，但是呢我也并不会这么轻易的就中了你的圈套。黑棋居然还能够很沉着冷静的往这贴一个，这样走完了以后，其实黑棋也是有自己的想法，因为这边呢白棋这打吃了以后，刚才在这一带他有诸如此类的一些借用，而且白棋在这儿提了一朵花，他的气很长，所以黑棋如果直接从这边攻未必能达到一个很好的效果，因此他先把你断开，把我自己走强走后，这就是高手在进攻之前他们会充分的把自己这些准备工作全部做足了，也摆出一个态度，你白棋这个时候该补了吧，如果你再不补的话，那就不要怪我不客气了。所以此时也是留给柯洁一个需要去思考的问题，这个棋接下来应该怎么来处理这块棋。那此后的这个进程依然是非常的精彩，那这盘棋呢先给大家介绍到这里。
各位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棋思妙想，我是王湘如。在上一盘棋当中，我们给大家介绍了柯洁和陈耀烨的精彩的一个片段，那接下来呢，我们再继续刚才的这个话题。此时呢，面对白棋需要去处理的问题就是这块棋要如何把它走好，尤其是面临黑棋这么一个四周都是可以说是铜墙铁壁这么一个外围。接下来呢，我们再看一下这个白棋它怎么下的。实战白棋这个下法其实是整体啊做了一个很宏观的构思，尤其呢又给了黑棋在不经意间是给它设了一个陷阱。这就是这个可以说柯洁他在这盘棋当中体现的这个非常精彩又具有这个天赋的这么一面。我们来看，我们都说这个在围棋十绝里面非常著名的入界已缓，尤其是在黑棋的这个非常厚的这么一个包围圈当中，白棋现在它是处于一个弱势的这一方，行棋更是应该谨慎小心。这个跳毫无疑问是给了黑棋两边都有跨段这么一个空间，白棋为什么还要这么去下呢？这就是柯洁他巧妙的地方了，这是他为后来的这个下法在做一个整体的策划之前呢，这时候其实必要实施的第一步，他其实就是在等着你来跨段。陈耀烨依然是非常的冷静，非常的谨慎，在这个时候他还是先自补了一手，又在这加强了一手。刚才我们看到他已经在这儿贴了一手交换，可以说是把这个自己的这样的一个对白棋的封锁啊加上了最后的一道防线。那此时呢，这个吃又再一次告诉白棋，我把自己变得棋厚无比了，现在是实实在在的这个后势，你究竟这样的这个下法是否过分，是否应该再把自己补好呢？那我们来看一下柯洁是怎么下的啊。上一手他是虎在这儿的补，柯洁这个时候居然对黑棋的这个下法视而不见，继续在左边又捞了一票实力，把这个度过了。这个棋如果说从心情上来说的话，黑棋简直是是可忍孰不可忍，可能拎起大刀就对白棋这个进行这个惨无人道的攻击了。但是黑棋现在还是非常冷静，毕竟对方这个对面坐的是柯洁，他肯定会考虑你来攻我，我要怎么处理。而在这个时候他居然敢脱先，其实白棋也是有自己的这个考量的，因为现在如果说黑棋这边不走的话，白棋冲了一段，这个黑棋气很紧，他可以从这边来突破黑棋整体的防线。柯洁真的是非常的黑呀，在自己这一块大龙已经完全就是落入到了黑棋的这么一道很厚的这个后势当中，他居然还能够气定神闲的在这个边角上去捞实地。陈耀烨不知道呢他是给面子还是确确实实这个棋是需要这么沉着冷静，又补了一手。这个高手下棋就是能忍常人之不能忍，继续再补一手，看你黑棋怎么白棋怎么办，你到底补不补回来。当然我们刚才说了，其实白棋这个下法它就是等着你来靠断，所以它不走，又脱先了，在右上边跳一个。看起来这手棋并不是这么的
至关重要，比起这一块棋的死活来说，全盘可能已经没有再比这块棋更大的价值了。白棋居然还敢这么下，这个从心理上来说确实是给黑棋非常沉重的一个打击。可以说这个是否下棋的时候已经让陈瑶也开始怀疑人生了，居然这个棋我在这加补了这么多手棋，你还这么不给面子，不把自己走好，那我就不客气了。这个棋黑棋终于还是靠了上来，或许此时白棋心里面已经暗暗称道了，就是等你这一步呢，终于还是来了。然后连扳，白棋我们说为什么他会就是设这样的一个圈套让你黑棋把我靠断呢，这是其实呢是跟左上这一块棋是有关系的。所以我们说高手他的这个思考的问题啊，他一定是站在一个全局的角度来思考问题，他会充分的把棋盘上的每一块棋这种未知的因素都考虑进去，从而进行一个统筹化的这种计算。然后白棋一冲，这个棋黑棋是不能挡的，否则这个征子是肯定白棋有利。当然黑棋觉得有所收获啊，因为我把你这靠断了，这两个子在这样的一个空里面，虽然我们说后市不是用来围空的，但是你面临的这个二三十目棋这么一个价值，那应该也是可以满意了。白棋依然是下得很冷静，他就是你要吃这两子我给你吃，再一挖一个。这样白棋在这边呢有了一定的眼位，再一冲。黑棋压过来，其实黑棋可能觉得这个棋从这手棋的价值跟这块棋的价值来比的话，肯定是这边更大，这毕竟我们刚才说了也有这个二三十目棋这样一个实实在在的空。黑棋可能心里面还在犯嘀咕，你这个白棋为了逞一时之能啊，还继续脱先，是我对你的这个威胁于不顾，那么我能够吃掉这两个子，这么现在来看的话还是非常满意的。但是呢可能黑棋殊不知白棋正在向他原先的这个预谋在一步一步的实施他的这个计划。黑棋压一个的时候呢，白棋先扳一下试一下你的应手，在没有察觉到问题的时候黑棋当然是会反扳，这样的棋不能忍，如果说吃在这儿的话，以后再被白棋一打，这个空就要缩水很多了，所以他一定是把这个棋走在外面的。但是有了这手棋呢以后，这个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一带的黑棋气非常紧，白棋存在很多的借用。接着呢白棋终于亮出了自己他原先所策划的最重要的一个局部，就是单立。立到这儿的时候，恐怕陈瑶也还不太敢相信白棋的这个构思是在一切都是为了在为吃掉自己左上边而做准备。因此实战呢黑棋先提一下，但是当黑棋看到白棋的下一手棋这么直线的往这一挤，这手棋通常情况下我们在职业高手的对局当中是几乎是不太可能看得到的，这种时候下出这样的一挤，这就是完全是非常直线的一种吃棋的方式。而现在这个外边还很宽广，白棋这边他都没子，他居然敢这么下。但是
我相信作为这样的高手来说的话，对方下出这一棋的时候，可能陈耀烨已经意识到这个棋有点不对了，但从心情上来说还是不太能够接受这一棋你一挤就要把我吃掉，好像不太现实吧。往外冲，白棋只有通过这一挤把黑棋变成假眼往外赶的同时，他才能够利用之前在这儿做的准备把你黑棋气撞紧来继续实施这个手段。面对这么深远的这个计算，很难想象究竟当时的柯洁是在哪一步棋的时候就已经确认了这个下法。当然我们说在跳的时候他肯定已经进行了这个构思，但我想他也未必能够把这里面所有的变化都穷尽，大概凭借的是自己对于棋形上的一个判断，包括对于大局上的这样的一种思路上的一个权衡，他觉得这么下是可以的，但是同时也再一次向我们展现了这个高手他的过人的胆识吧，艺高人胆大，也就是如此了。接着呢，白棋这一尖冲非常明显了，我就是要把你断掉，要吃你。在高手的这个对局里面，我们很难看到会有这么直线的去杀对方大龙的棋。所以这盘棋实实在在是非常的精彩。然后呢，黑棋一跳，白棋搬一下，黑棋飞。我想即便是到现在，可能如果说没有看到后面的棋局进程的话，还是会认为黑棋不至于被白棋吃掉，但是事实往往就是事与愿违。黑棋吃，把这个吃回来了，白棋吼一下灭眼，黑棋一扳。我想黑棋之所以他能够继续把这边跑出来，还有一个重要的原因就是白棋这块棋他其实在局部还没有完全做活，这以后比方说在这个局部黑棋无论是冲还是点进来，在这里这样的一个局面下他都没有两个眼，所以白棋在吃黑棋的同时还要顾及到这一块棋，这个难度系数是非常之大的，而且需要计算的这个量啊也是相当惊人的。这个时候黑棋再虎过来，白棋跳，黑棋一贴，白棋一粘，黑棋非常冷静的这个时候粘一个。下一手棋我们可以看到白棋如果这个时候不走，那这边如果说你把这个断点补上，那下一步被黑棋从这边冲过来，你只要这边连不上局部，你这就会被吃掉。如果说是这样一个转换，白棋不便宜，白棋要做的事情是既能够做活又可以把你黑棋吃掉，因为你现在白棋假设你在这边去做活的话，那黑棋从这直接冲过来，这一路停下去，那就不是白棋吃黑棋的问题了。所以现在留给了白棋的一个问题就是如何能够一箭双雕，既走活自己又吃掉白棋。接下来的这个白棋的下一手棋可以当白棋下出来之后就完完全全是入选了2016年的这个年度妙手，也再一次体现了柯洁这个棋手啊他非常天才的一面。那我们也不知道究竟这个棋白棋是否是已经在从这一挤开始就算到了后续的这样一个精彩的变化，但是无论如何这都是一盘非常精彩的对局。那想要知道这个白棋接下来怎么下的话呢，我们会在稍后的这个节目当中为大家继续介绍。